看一下这个啥？哇，真的可以嘞！4000给，4000又卖了，拿，快拿！4000，看一下我先研究一下。这个不止4000，这俩子说实话，这俩子可以。 4000我给你现金行不行？ 行，现金我有现金。这90天的时间，到底看一下我们能捡多少玉，能捡多少精品玉？再就是看一下到底我们这90天能赚多少钱，这是大家最关心的问题。所有的东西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一会儿要出发捡玉。面条刚刚才起床一会儿，在做饭吃。这个就是他的帐篷，挖玉朋友路过要睡的帐篷，整烂了，长期在这里风吹雨晒。这个就是我的帐篷了。 这个也是其他挖玉朋友的一个帐篷，里面什么都有。小米粥，他也是一个营养专家嘞，做的小米粥啊。天天比较养生一点，早上就是起床要叫很多次。接人接到一半，我们又来了，面条、小红、椰子口他们2个，每个人都是一个大包，等着大部队过这个河。这里有点急哦，你们顶水上啊？ 重不重，椰子壳？重了，我给你换过来，我这个轻一点。接挖玉的朋友过了一关又一关，来到了这个位置，从这个位置要爬山了。我跟面条2个走得比较快，我们是这个河道的，特别是面条，他是老油条了，所以说他跑在最前面，他是跑得最快的。小红跟着他走水路吧。 你们2个安全一点，我们爬山，摸一会儿吧，敢不敢来？别往上面走，摸嘛。这个葵花点穴手，摸一个大白玉出来，石头，走，往前面走，走，直接沿着这个边走就可以了，很浅的。 特别急，这个水流一直流到这里，慢一点喽。来吧，从上面。面条过来看一下这个啥？哇，真的可以嘞！哇，这个白玉可以。我这。走，过河，拉稳。这可以，亲我不知道。面条，对。 对，在水里摸的，我看一下，这个真的可以了，这个太好了。出价多少钱？你出多少钱？你出多少？多少卖这个料子？加牌了，你出多少？我出8000。8000卖不卖？4000给，4000又卖了，拿，快拿！4000。看一下我先研究一下。4000，这料子说实话，这料子可以。4000我给你现金行不行？ 行，现金我有现金。这么好一个，所以摸都摸到了。我说我也有，这个料子可以，这料子好。边走路还边捡玉啊，只要是玉都不要放过。今天面条是最大的收获了，捡了一块大白玉，坐在这个地方来观察他们过河，从这个地方